反恐精英 OL， 小时候我觉得这游戏很哈人，但又很刺激。其中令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大灾变模式。说实话，这游戏我也就玩过大灾变和生化2种模式，但那我毕竟是小孩嘛，打个大灾变都打不明白，普通模式打得够费劲，更别讲最高难度了，剧情什么的更别说，根本看不懂。但我现在长大了，时隔10年再次打开 CSOL， 作为一个成年人，我想了个童年圆梦，通关大灾变全系列最高难度，并且给大伙讲讲 CSOL 的大灾变剧情。如果大伙想跟我一起云通关、云看剧情，可以给个3连，3连合起来能过1万，我就继续更新。那么我们从大灾变的第1季开始玩，现在的最高难度是炼狱级，以前那个什么噩梦1、2、3啥的已经排不上号了。不过我听说可以卡什么炼狱1难度更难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卡，所以就玩官方设定的最高难度炼狱。那我不可能一个人玩吧？小时候大灾变都好朋友一起玩，所以呢，我也是邀请到了观众来一起玩。故事要从失落之城开始讲起，故事背景非常简单，生化病毒不知道哪蹦出来了，人类有很多都变成了丧尸怪物啥的，而我们呢，作为特种调查部队前往被隔离的 J 城市时，导航系统出了问题，被困在了这里。而这时丧尸也闻的味道来了，随着第一图目标非常简单，就是求生，活5个回合。转头一看，感觉大伙不像是在打丧尸，像是来漫展玩的，所以我给我发了把苍龙。当初要是调查队有这把枪，丧尸末日1个月就结束了。可惜大队员大团队并没有，拿着普通武器的他们面对的是成群结队的丧尸，很多丧尸虽然长得不一样，但实际作用差不多。唯一需要注意的是这个绿色的自爆丧尸要尽量远离并且快速打爆。小时候经常有人没注意看你旁边有着自爆的，给你打爆了，把你炸死，然后大伙就开始吵架了。还有一种丧尸需要注意，就是紫色大胖子丧尸，也就是紫胖。紫胖的强度有时候甚至比 BOSS 还吓人，下面会随机刷新词条 buff， 有些可以瞬移过来打你，有些会把你吸过去，还会放火球的。但在水友的帮助下，我们也是轻松通关这炼狱难度的失落之城。剧情继续推进，特种调查队一路杀怪逃了出去，在安全的位置，特种调查队重振旗鼓，再次向外界发出救援信号，可惜还是失败了，所以他们现在便开始寻找隔绝信号的东西。走着走着，他们在废墟中发现了2个穿着防化服的士兵，队员们朝着士兵的方向下意识地打了声招呼，结果那2个人听到后惊慌失措的跑了，一路追到了个建筑工地，没追上，只找到了被遗弃的装备电波干扰器。在准备撤退的时候，又被丧尸包围了。黑暗之门这关比起上一关多了个东西，就是可以建防御措施。在以前需要考虑要留钱买子弹或者钱，还是说花钱升级建筑这样，但现在不需要考虑了，打几下就能把建筑升到满级。而且这关也没有 BOSS， 有了现在这5花8门的武器，随便就过炼狱了。但在剧情中，特种部队并没有这些武器，子弹也因为在之前消耗的差不多了。正当队员们被丧尸团团包围，万念俱灰之际，突然出现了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，所有的丧尸都像被控制一般停止了行动，并且开始撤退。而这时又传来了一个人类的声音，那个人大喊着 Rex。这个 Rex 也就是雷克斯，不知道他是谁，但他应该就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。先遣队队长让全体成员都往屋顶上走，他相信只要干掉这个雷克斯，应该就能结束这一切，并且活下来。但可惜的是，这句话是2天之后的救援部队赶到时在日记里发现的。调查队全员死在了这屋顶上，也就是地狱围栏。这关的确有点难度，虽然怪物没变，但地方变小了。如果枪不是很好的话，就只能被成群的怪物围着打死。没事来几个自爆的，只盼再来几个，调查队也该死干净了。但我们玩家是可以打通关的，不存在剧情杀。2天后，救援部队发现了先遣队队长的日记本，同时还发现了一个地图，上面标着一处地点，所以救援部队就变成了新的调查部队，开始展开新一轮的调查。在意乱之乱中，调查队一路杀怪，一路向前，打爆各种挡路的建筑，这也是出现了新的机制——建筑物。小时候打这个建筑物就要花上不少时间，一部分人打，一部分人守，甚至有时候强行用命换建筑物血量推关卡都有。现在当然是几枪解决，一路向前调查，发现了一处秘密的仓库，还没开始调查就响起了警报。这一仓库发现武装入侵者，研究人员立刻销毁资料，紧急撤离，还启动了紧急防御系统。这防御系统是什么呢？异形斗兽，也就是大灾变的第一个 BOSS。砰的一下，这怪就跳出来了，他的实力非常强劲。原型是参考的异形嘛，不用多说，官方设定说是身高3米，但我怎么看至少有个5、6米这样。他的行动不算快，但可以通过锁定敌人冲撞，还可以用右手往地上打出冲击波，震落玩家的武器。但这次的调查队明显不一样，居然解决了异形斗兽。当然异形斗兽也挺垃圾的，我们要是正常打，他出来2秒就歇菜了。这异形斗兽会掉异形斗兽的残骸，这玩意可以和上面提到的电波干扰器、安德雷手册、作战地图合一起，变成 A 博士的行李箱1，能开出大灾变加成的道具，但现在是没什么意义了，也没有了。完事在剧情中，这异形斗兽的残骸成为了研究丧尸病毒解药的关键，也是找出幕后黑手的线索。然后调查队员们就做出决定，一部分人把这异形斗兽的残骸送回本部，一部分人赶紧去追逃跑的研究人员，一路追跑到了研究所内部。这研究所意外的非常大，地下各种通道互联，而这时情报局的崔志远在传达上级下达的紧急撤退命令时，原本是很配合的，
结果听到调查部队所在的方位时，崔志远直接掐断通信，并且开始协助调查队继续探索研究所。他这样做是在违抗上级命令，他明显知道些什么，但现在不得而知。这段话是取自于救援通讯兵佩雷斯的日记。小时候看的崔志云感觉没啥，因为那会 CF 玩多了，觉得女小时候穿成这样没什么毛病。现在一看，感觉穿的就不像是出任务的，更像是出任务被抓之后穿的。而这关生化魔方也是个折磨人的关卡，怪物虽然没什么变化，但我们需要猜往哪边走。如果猜错了，就要继续打怪。你可以这样刷一辈子见不到 BOSS， 但毕竟大伙都是老玩家了，跟着走就是了。最后会在一个地方守，这边左右两边都会来怪，以前需要绕着打，怪太多了就要把门关一下清一下怪，现在就堵在门口杀。在一路向下探索，调查队又到了个仓库，而这时警报声响起，启动 S 级攻击系统，允许使用第3等级的 S 级系统，极速异形斗兽、异形斗兽奥伯恩、异形迪欧米释放完成。这崔志云都蒙圈了，哪来这么多大怪啊！一看还全都要攻击政府研究所啊！崔志云立刻通缉了上级，并让我们逃到安全地带。完事了，刚刚说让我们跑，又讲上级说了，先别跑，先把怪杀了再说。不过幸好呢，奥伯恩和迪欧米已经跑去攻击政府研究所了，而我们只需要面对冲上来的极速异形斗兽。这块说白了就是之前的异形斗兽的换皮，攻击方式可以说是没有变化，可能有吧，我看不出来，也看不出什么更快了什么的。但他会召唤那种回他血的小怪，好像在打死极速异形斗兽后1年02个月，有一个退伍军人受到采访，说是上司开始懂得怎么设下陷阱来调查部队团灭，然后他基本就是把之前发生的事情讲了一遍，并且说如果没有那个女上尉，也就是崔志云，他们应该早就被团灭了。在崔志云的指挥下，杀死了其中一只异形斗兽后，紧接着就追出去找异形奥伯恩，进入到了穷途末路这张图里。然后刚刚出去就收到总部的通知，异形奥伯恩已经被抓住了，但问题是奥伯恩很牛逼，也没完全抓住，还处于随时会逃出去的状态。所以总部就叫所有没有出任务的士兵都来这里备战。这图的怪特别密集，而且地方特别小，都是什么拐角，建筑又多，以前特别难打，完事没事来个爆炸怪基本就记了。一路杀怪来到了建筑工地，这上面吊着的水泥块里面就是奥伯恩，啪叽一声下来了。然后总部无奈只能把抓捕计划改成了歼灭计划，现在要杀死奥伯恩。这只怪的刚刚出那火非常强力，拥有2个形态 A 的伤害很高，而且还会吸人，吸到就一个回旋爪，离远了还会被炸弹炸，还能跳起来砸你，技能非常多，并且还有2阶段。半血后，奥伯恩的身体会产生剧烈的反应。现在奥伯恩变得更猛啦，这个趴在地上射炸弹变得更多，伤害更高，离近了会被吸过去卷，远了被炸弹炸。但可惜后面雷神海环出来之后，这奥伯恩每天都要死个几千次，落地几秒就死了。我们现在也是在放水看技能，不然其实落地的那一下就歇逼了奥伯恩。那剩下的一个异形迪欧米跑哪去了呢？这就要留到下一期视频里讲了。第1期内容就这么多，说实话，只要有人发现前1期的大灾变，就算是炼狱也是随便过。反正大伙想跟着我一起云通关大灾变，还有云一波剧情呢，可以给3连好吧，3连合起来过1万，我记得更新。想一起玩的可以加一波 Q 群，简介和评论置顶应该都有。那么我想这就是本期视频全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给3关注啊，持续跟更多搞笑吐槽视频。那这样吧，我是令，我们下期见。有这么一款游戏，它拥有着20年前的画质，2000年以后的武器，它就是 CSOL。这游戏是我儿时的一大遗憾，因为那会玩不明白大灾变，无论是剧情还有游戏都玩不明白。既然小时候没什么时间玩，有段时间甚至做梦都在玩大灾变，而且在梦里怎么都通不了关，走路像是踩在稀饭里面一样，走都走不动。但我现在长大了，有了时间也有了实力，所以大伙准备好小零食，我要带大伙一起云通关大灾变和云一波剧情了。那么上期视频我们说到，解决完极速异形斗兽和异形奥伯恩后，还剩一只异形迪欧米没有解决。上期视频看到有人说这个极速异形斗兽是迪欧米，只有奥伯恩跑出去了。其实是翻译的问题了，可以看到剧情里明确讲了是有3个怪被释放了，2个怪跑掉了，也就是奥伯恩和迪欧米。这迪欧米就是迪欧斯啊，翻译问题。但为了连贯性，我接下来会管他叫迪欧米。那这迪欧米跑到哪去了呢？这迪欧米有点脑子，因为自己没有进化完全，所以藏起来了。直到奥伯恩死亡后的1年，在加勒比海上空的直升机内，研究员索伊开始讲起了任务目标。我们现在是勇猛的阿尔法小队成员，在斯沃之城事件后，上司们的攻势暂时被压制住了，但谁又能保证雷克斯博士不会在其他地区继续进行的上市研究呢？所以本次任务的目的也是搜索与雷克斯博士相关的线索。而当阿尔法小队成员降落时，对，这游戏没做降落伞的效果，所以我们直接超级英雄落地。然后听到了目的地周围的密林内发出了不明的哭声，但我们是谁？勇猛的阿尔法小队直接冲刺！之前说我们来这的直升机也没走，既然布拉沃也会在上空随时支援我们。话音刚落，周围就有无数的丧尸袭来，所以惊慌失措，让大伙赶去安全的区域做直升机先战术性撤退。那我们就要赶紧前往撤离地点了。剧毒之山这张图并没有增加什么新怪物，但从第2季开始，大灾变就开始重剧情了，对话开始变得多了起来。这个地图也是一堆狭窄的路，阿尔法小队一路杀怪一路推，终于是找到了捷径。用炸弹炸透后，准备来击我们的鸡蛋布拉沃突然遭到不明敌人攻击，直升机迫降失败，直接坠机了。
那咋办呢？水又派了辆直升机来救大火，所以我们现在要从这个撤离点跑到另外一个撤离点。一路逃命，我们从一处瀑布底下钻了出来，上方就是救援直升机，正要降落时，突然瀑布上方传出了一声咆哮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水赶紧打了个微信电话来确认一下。这瀑布上方出现了个异形斗兽，是急速型吗？不对，那是原始形态的迪欧米，现在还处于不稳定状态，要赶紧解决。没错，这怪就是上次胖房那个迪欧米，国服的翻译不知道干嘛，第一季、第二季没统一名字。那这怪说是原始形态，还不是完全体，但是实际强度是比异形斗士高几个档次的，会原地转圈，还会大范围吐毒液，这毒很疼，以前被喷到基本就离死不远了。还有地势攻击，双手插地用触手打你，虽然不知道这触手哪来的，但就是有。不过这不稳定状态的迪欧米还是非常好打的，两个范围技能都非常好躲，只要绕圈就行了。在半血以下还有2阶段，可以变成球滚人，加上周围时不时来点赛事堵路，很容易被撞到。但它肚子上有弱点，打弱点会很疼，几下就解决了。妈，没有，这迪欧米开挂了，直接锁血死不掉。其实剧情中迪欧米被打得奄奄一息后，这索伊决定不杀他，要抓住带回总部，结果人家一个大甩尾加冲刺就跑了。虽然说迪欧米已经被重创，但我们队员的弹药也消耗的差不多了，总部决定冒险让阿尔法小队继续追击迪欧米，势必要给他抓住。总部属于是把我们当神人了，这也敢追上去啊！所以咱们就进入到了下水道，在下水道中，我们被周围的丧尸团团包围，只能见到这屁大点的地方等待支援部队。而迪欧米并不是跟普通异形斗兽还有奥波恩那样没脑子的货，他很聪明，知道利用地形和别的丧尸来围攻我们。所以在下水道中，我们不仅要面对成群结队的丧尸，还要时不时提防迪欧米的车轮滚滚和毒液吐息。而这时索伊发现迪欧米的外形发生了变化，他还在进化，进化后的迪欧米会在车轮滚滚后使用地刺攻击，并且是无敌的，你打不掉血。当支援部队塞尔州小队赶到现场时，迪欧米早就逃到不知道哪里去了。阿尔法小队与夏尔州小队汇合后继续追击迪欧米，这时索伊想了个主意，制作一种会吸引迪欧米的诱饵，但这种诱饵也会吸引到丧尸，所以在致命陷阱这张图里，塞尔州小队负责在迪欧米的逃跑路线上设置防御措施还有诱饵，而阿尔法小队就要和三角洲小队汇合后启动诱饵抓住迪欧米。那迪欧米非常聪明，这诱饵启动之后根本不上当，反而让阿尔法小队陷入了丧尸的包围圈，就连三角洲小队也失去了联系。不过好在这三角洲小队留下的物资足够面对尸潮。在这个关里我们可以玩机枪了，这机枪以前挺有用的，伤害高子弹多，但现在的机枪子弹打完不知道能不能打死一只怪。在清理丧尸的时候，索伊找到了个设施，根据射距大小推断迪欧米很有可能就藏在那里，所以阿尔法小队继续推进到了一个下水道排水口处。这时索伊发现一个有着非常强烈反应的怪物正在往这里赶来，是迪欧米吗？不是，是炎魔啊，没见过的新变异体。上来先是无敌摆 pose 半分钟，叉叉腰做做伸展运动。炎魔的战斗方式非常简单，就是扔火球和皮，但它有个杀招，就是会聚集火焰炸全图。这里需要利用地图上的水管来消灭火焰，因为以前要绕着打，小怪没办法骑那么快，有时候来不及去开水管，站旁边的人好像跟那个瞎子一样，死不开水管导致团灭。这个全图火焰如果说真的没人开水管，你没有无敌什么的，是直接死的。不过好像队员们非常机智，利用好了下水道排水，杀死了这炎魔。那迪欧米呢？还在跑，所以跟着索伊的指示，我们继续追击，追到了母巢之战。迪欧米受到诱饵的影响，直接开始最终进化了，变成了蛹。现在，而且我们的枪对这个蛹没有任何的作用，所以索伊看这情况下达命令，让队员们冲进建筑打掉小的蛹，并且安放 C 在建筑的柱子那，这样就可以利用建筑压垮蛹，让迪欧米无法变成最终形态。而当我们历经千辛万苦安放完 CS 后，这索伊发现建筑物上面有个实验室，所以就让我们调查这实验室。这索伊纯害人精，一进去发现这里原来是研究迪欧米的实验室，所以迪欧米实际上是回家进化的是吗？把资料装好准备走的时候，不小心打爆了一个自爆丧尸，提前引爆了 C 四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赶紧往外面跑。当所有人跑出去后，索伊派出侦察部队想看看蛹的状况，还没看呢，这迪欧米就自己跳出来了，并且变成了最终形态。从现在开始，他是2只根源安哥拉，因为体型发生了变化，长出了翅膀，外形更像西方的恶龙，所以车轮滚滚不能用了，取而代之是更快的毒雾吐息。他没有我踩的鬼手上来就吃反了，地质变得更快、更广、伤害更高，并且会飞起来喷毒。其中最可怕的是它特殊地质攻击，可以预判我们的走位。所以我们要预判他的预判来躲地势。不过现在武器可以飞了，所以大家伙都挂在墙上打的。当血量降到一定程度后，安哥拉就会从地图上飞走消失。索伊会利用雷达扫描出安哥拉的位置，他在哪个建筑上，你就要赶紧去哪个建筑的角落躲好，不然就会被半张图的 AOE 毒雾给吐死。但在我们的不懈努力下，成功拖住了安哥拉。总部输入获取坐标，引导空中轰炸。一轮导弹下来，从第一季跑到现在的安哥拉被炸断翅膀掉下来，再被队员们集火打死。然后这第2季的剧情也就落幕了。这个剧情并不是从第3季开始，而是往回推。还记得第1季异乱之乱中我们杀死异形斗兽，拿到了异形斗兽的残骸吗？一队人继续向下探索，一队人把异形斗兽的残骸送回本部。这护送队伍单独有段剧情，而这段剧情并不在大灾变中，而在另一个模式机甲风暴里。那因为机甲风暴的篇幅较短，我这边就直接塞到这期视频里面一并讲了。在护送异形斗兽残骸的途中，护送队经过沙漠废墟时被包围了，一群全副武装的士兵包围了这里。那为了让异形斗兽的残骸能送到总部，护送队队长决定再兵分2路，把原本已经拆成2队调查部队再分成2队，一队护送，一队掩护，而我们就是留下来掩护另一队撤退
的，并且得让那些敌人感觉这一星斗兽残骸在我们手上。这机甲风暴我小时候就玩过那么1-2次吧，只记得可以用导弹轰人就没了。反正在这里敌人从丧尸变成了人类和机甲，血虽然少了，但是会用远程武器，而我们是可以呼吸回血的。在坚守这里打了一波又一波的武装士兵后，敌人好像发现了我们的计划，决定不管我们去追击真的带有一星斗兽残骸的部队，但最后还是派来了一架卡曼奇直升机来消灭我们。这直升机的型号还是咱们自家研究所废弃的型号，局势不对劲啊！但没时间管了，要面对直升机了。这直升机会用机枪和导弹打你，导弹吃到基本就歇菜了。机枪开枪的时候要躲，但同时还要面对底下的小兵。在经历了一番艰难战斗后，我们成功击落直升机，并拿到直升机的技术设备。虽然还没有进行解析，但还是了解到了敌军是个叫先驱者的公司派遣的。来到了灼热炼狱之后，我们现在要突破敌军的包围圈，跟上之前的部队，一路杀敌，经过各种小巷子，终于来到了个开阔的位置。而这时才发现上当了，原来敌人一直在把我们往这块地方赶，现在所有敌人都包围上来了，来了个瓮中捉鳖。但我们是谁啊？精锐中的精锐，在苦战了许久，利用地形空中资源，终于是突围了。随后进到末路古堡，在这段途中我们并没有任何的胜利条件，甚至说挂机等到倒数都能玩完。因为在这段途中你扮演的是断后的角色，为了让突围的部队跟上带有异形斗兽残骸的主要部队，你们必须留下一部分来断后。而这次并没有奇迹发生，你一定会死在这里。镜头切到正在飞机上运输的异形斗兽残骸的主要部队，他们在遭受先驱者公司无人机的炮轰。我们在石破天惊这张图里要守住飞机，击落所有无人机。而在战斗的过程中，有那么一个人突然联系上了我们，是雇佣兵团团长红色蜥蜴吉姆。这个吉姆呢，其实一直在帮着先驱者公司做事，虽然说钱吃饱饱的，但他发现先驱者公司干的事那简直比畜生还畜生。他预料到等完成了任务，可能自己的雇佣兵兄弟们都会被灭口，所以他决定和政府协商拟定合同。所以现在吉姆是咱们的人了。一路打无人机，从飞机上被追到火车里，敌方甚至派来了语音武装直升机，这玩意的选价就一个号，而且会一直召唤新的无人机射导弹，加上火车上一直刷新新的武装士兵。以前我就没通关，现在终于是有机会打赢了。在大伙齐心协力下击退了先驱者公司。火车刚到沙漠车站，吉姆就收到消息，自己的一个手下诺曼居然背叛了佣兵团，把佣兵团的秘密基地给了先驱者公司，卷钱跑路了。这一到吉姆老家，发现这里给炸得稀巴烂了。先驱者公司早就埋伏在这里了，我们一到这一星斗兽残骸就被抢走了。队长赶紧下令让之前突围赶来的队伍来支援我们，两个队伍终于是汇合了。但是队长又带了一批人去抢回异形斗兽残骸，而我们又变成断后的了。而这时先驱者公司也派出了他们秘密研发的大杀器 XT300。我操，接下来到底要发生什么样的战斗啊？对，有个水友忘记进语音了，我喊别打看看技能，他没听到，一枪打死。反正我们这个小队又追到了之前队长那，想把异形斗兽残骸追回来。那这先驱者公司到底什么来头，想干什么？雷克斯博士后来又准备搞什么幺蛾子？这后面的剧情就要在大灾变第3季里面讲了，大家想看就3连合加过1万，继续帮大家云通关云看剧情。那么我想这就是本期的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给个3连关注啊，吸引更多搞笑吐槽视频。那这样吧，我是令虎，我们下期见。生化病毒席卷全球，人类不仅要面对成群结队的丧尸和变异怪物，更要提防那些不怀好心的组织。在上期视频中，我们讲到在机甲风暴这个模式里，先驱者公司夺走了异形斗兽的残骸，而我们继续追击先驱者公司，要把异形斗兽残骸夺回来。而大灾变第3季的故事要从之前背叛了雇佣兵吉姆的诺曼开始说起。但我如果想接着跟我一起云通关云看剧情，可以给个3连啊，3连合起来过1万，加快速度更新。这诺曼啊，为了钱把吉姆的雇佣兵秘密基地位置给了先驱者公司。虽然说在我们视角中看诺曼是个背信弃义的人，但实际上在诺曼的视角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吉姆这人不是打电话给诺曼告诉他要背叛先驱者公司，而在诺曼还在为先驱者公司追异形斗兽残骸的时候，吉姆私底下和政府签的合同先反水了，后面写了封信给诺曼，等信给到诺曼的时候，吉姆早就跑了，诺曼还带着人家先驱者公司呢，不透露吉姆的大本营切割一下早就死了估计。不过这诺曼也是贪，原本拿了钱就可以跑路了，他非要继续带着先驱者公司干活，想挣更多的钱。从给吉姆写的信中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他应该是想证明自己不比吉姆差，结果信写一半，这警卫就报告生化病毒泄露了，丧尸全跑出来了。所以我们在第3季的开头堕落资源里就是扮演诺曼逃出先驱者公司。在这张图里出现了各种机关和地形杀，什么电流啊机关什么的都需要玩家去按按钮弄掉，每点个按钮都要等个10几秒半分钟这样。诺曼知道先驱者公司在格纳库里停了架语音直升机，所以他们现在要一路杀过来冲到格纳库，结果好不容易到了格纳库，一开门这语音自己飞走了，没办法他只能进入临时的避难所，然后呼叫先驱者公司最新研发的泰坦来帮忙。结果这泰坦们居然也被感染了，没错，这你要不快点解决，场上会来好几只泰坦，他们的攻击方式跟你想的差不多，冲撞加射导弹。我小时候不知道为什么一直以为这泰坦就是雷克斯博士变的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现在长大了才知道原来就是个小怪。
诺曼底下的人死的死，伤的伤，最终还是消灭了堕落泰坦。但他们也出不去了，只好向 T 阵营发出救援请求。在 T 阵营的大卫布莱克马上带着勋出发营救诺曼去了。来到腹背受敌这张图，大卫带着人到了一处废弃的小镇，结果发现里面全是丧尸。久经沙场的大卫一下子就发现了这里不对劲，所以带着小队一路向里探索。勋根据坐标方位判断出这里的正下方就是仙女者公司的基地。果然啊，在小镇后面发现了一个奇怪的路口，里面有台升降机。在升降机降落的期间，上面的丧尸像疯了一样跳了下来，我们需要快速点掉自爆丧尸，免得掉下来给大伙炸死。在地下通道里还有一堆丧尸等着我们，一路杀来到了一处意义不明又长又臭的桥上。我发现水友已经坐着缆车过去了，而我又懒得等缆车，所以选步行跳过去。这里是老寒腿最怕的地方，真就会把人推下去摔死。以前不知道可以等缆车的我，在这里不知道死了多少回。终于一行人来到了先驱者基地的门口，不是，我突然发现这门口也没多隐蔽，你不懂摄像机直接绕着阵子一圈翻炸了不就进来了吗？反正当我刚刚想开门，突然地面震动，一只蝎子一样的怪物钻了出来。这铁甲巨蟹的机制其实非常考验配合，它会使用钻地来吸人，然后周围一起沙尘暴，被卷上去掉下来基本就歇菜了。小时候我特别喜欢打这个 boss， 因为有一个很好笑的点，就是被卷起来的时候，你旁边的自爆怪也会被跟着卷到天上抽搐，然后有人给你打爆，你就死在天上了。然后这蝎子 boss 会使用锤地板滚人，并且它还有回复手段，也是大家被第一次出现能回血的 boss， 它会蜷缩成一团，然后使用尾巴上的蛇来回血，我们必须激活这条蛇，不然会回一大半血。但现在不知道干嘛就回了这么点，以前会很多的，而且一个人打蛇头还打不动，得大伙激活打。终于在出现大量伤亡的情况下，大卫一行人进入了仙域者公司内部，也就是危机边缘。刚刚进去，这勋就不知道干嘛，可能是被偷袭了吧，可能是被机关夹中了吧，受了重伤，而这里就变成守塔战。这关有个很好玩的点，就是可以利用各种机关来打怪，每上门都有2个机关可以用，这些都能瞬间秒杀成群的丧尸。以前要谨慎使用，因为不仅能杀丧尸，还能杀队友。现在的话，专门留着杀队友玩了。作为剧情，大卫这时已经是泥菩上过河自身难保，别说就诺曼了，连自己的干女儿勋都要挂了，而诺曼却一反常态，好像很轻松的样子，还说我给你们派支援吧。什么情况？倒反天罡，结果支援的确派来了，但是丧尸的资源来了，这机器人是被感染了破面重甲，而我的这只呢，因为水友在里面堵着门打丧尸没走出来，所以 BOSS 摔在他头上，导致这 BOSS 没办法走出来打架，只能在里面慢慢等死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后面还会登场呢，我们后面讲他的技能。反正大卫利用激光和火力压制，成功消灭了破面重甲后，发现天上还有一只，是诺曼骑着破面重甲跳过来把勋给抓走了，什么情况啊？大卫这趟属实是赔了女儿又折兵，那咋办呢？不知道诺曼到底要干嘛，是有什么特殊癖好还是怎么说？反正大卫必须要再深入仙域者基地救出勋。我们也来到第3季最后一个地图，深度恐惧。坐着摄像机的大卫注意是连续上的勋说他很安全，但是诺曼脑子好像出了什么问题，正在跑去启动基地核心控制室的防御系统，结果被什么东西吃进去了。大卫就着急啊，到底咋回事啊？勋那边就传来断断续续的。现在看到什么巨大的触手，我操，什么触手？我也想看啊！大卫非常着急，带着人马就开始往前冲。一路杀怪又遇到了个破面重甲，这个破面重甲实际上是无敌的，根本打不死，你只能等时间。那么正好讲一下破面重甲的技能吧，技能非常简单粗暴，平 A 转圈，然后2个差不多的技能，一个激光一个喷火，2个技能都是范围伤害，而且左右扫的。等了一段时间后，这破面重甲才能打死。刚刚打死，旁边的玻璃就被2个触手打爆了，我们也掉下去了。顺着水流，我们掉到了个大坑里，正好勋也在这，而这时2个触手又出现了。据勋所说，这玩意其实就是核心控制防御系统，诺曼就是给他吃进去了。大卫召集幸存的部下集中火力，成功消灭了这2个触手。然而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，触手死亡后会把一些平台给打落，掉下去的人会直接死亡，而没死的人就要面对最终 BOSS 库拉肯。没错，这核心控制防御系统被感染之后就变成了这样，库拉肯非常的肉，而且实力强劲，在下面的平台就会被触手打，在上面会被导弹轰，所以我们必须上下2个平台来回跑来躲避库拉肯的攻击。而且打完这管血后，库拉肯会睁开眼睛，并且回到满血，开始用激光打你。以前我懂得怎么打，现在忘记了，上来就死了，看戏看半天。这是勋会在上面指挥大伙，在把库拉肯打晕后，头拿完 C 四炸他。就这样，在大卫和勋的配合下，我们成功用 C 四炸死库拉肯，离开了仙域者公司。所以说，其实诺曼抓勋是为了啥呢？就单纯的被感染了，脑子不正常了，开始发疯乱搞。后面以大卫进来是想拉人垫背吗？其实这第3季的剧情是个伏笔，它铺了非常久，直到第7季、第8季才开始填这个坑，回收伏笔。所以现在你就把第3季当做个支线剧情就好了。那么一直没露面却一直在刷存在感的雷克斯博士呢？这就要留到第4季讲了。反正我想跟着云横湾云看剧情，就给个3连吧。商家合起来过1万，我就加紧速度更新。想一起玩的也可以加个 Q 群。那么现在就是本期视频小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给个3关注，去跟更多搞笑土豪视频。那这样吧，我是令虎，我们下期见。
熟悉我的观众应该都知道，我虽然天天玩答辩手游，但其实我 B 站知名动画区 UP 主，也算是个老二次元了。以前会追些五花八门的番，现在就有点懒了，只想看些我自己想看的番，像那些异世界龙傲天。就像前几天我刷视频的时候，刷到了一个漫改手游，叫什么转生史莱姆新世界，是根据关于我转生变成史莱姆这档事这部番改编的游戏。这部番当时可是必看的，没想到现在竟然出手游了。看 PV 好像还有城市建造，还能自己城市里操纵主角去探索，看到还挺有意思的。不过说实话，我接过太多漫改手游了，大部分都是一坨，不知道这个史莱姆手游是啥呀？那你们懂我的，我可不是个什么听风就是雨的人。这不然我现在好好品鉴一番。开始游戏，那就是直接在哥布林村庄嘛，剧情好像直接是从解救的哥布林开始的。魔王阶梯，学会木材采集技能，什么意思啊？能让我去砍树吗？我去，还真是，不是这么多哥布林在干活，还要我自己砍树啊？真麻了，还要给哥布林建造房子，这不是哥布林干的活吗？不过史莱姆一跳一跳的蹦蹦还挺可爱的。野狼盘踞村子附近，那看来要进行战斗了。不是哥们，你这野狼怎么看起来像是死在这里了？哦，开始战斗了，看起来好像是把角色进行合理布阵之后就可以不用管了，把这个 T 放在第一排好了，能量满了之后就可以释放灵气技能，看起来有那味儿啊！升级了，解锁了冒险功能，这个好像就是推进极限，走了2步就碰到还没进化的红丸。剧情里的跟魔王命名之后才进化，推图不仅可以升级自己，也会调动材料回去建造房屋。把意识厅升级之后又解锁了一堆新房屋，我还以为我在玩模拟经营游戏，服的东西还挺多，比如说这个星月台，造了之后就可以给我们这个星月宝箱，里面可以看一堆材料，其实就是拿我们产出的作物换钱之类的。先放一边，我们继续推主线好了。解锁了召唤，直接失联。哦，第一发就出击了，看是谁？剑野，这不是魔王教的那些学生之一吗？这小屁孩竟然有 S 强度，不过他的幽姆也是 S， 我就释怀了。不过这游戏每个角色都是往上升的，所以喜欢什么角色直接练他就好了，不会有什么垃圾角色抬不起来的。把练度拉一下，挂队伍里继续推图，解锁了一个新功能异斗空间。我看这名字第一反应还以为是地产，结果点进去一看，竟然是 roguelike 玩法。每次都能让你选一个对手，越难的奖励越好，而且打完还能选一个强化 buff， 还能给角色进化呢。我去，这个看起来挺猛的，攻击概率削弱对面防御。如果有另外一个 buff， 还能把削弱的攻击防御值提供给友方，还有各种五花八门的组合。我一群10级的角色压着对面一群24级的打，不过打到2杠3的时候还是翻车了，练度差距太大了。这游戏提炼度跟其他游戏差不太多，就是升级双装备、升技能等级之类的，也没什么好讲的。不过光是推主线就能解锁不少能提升练度的东西，比如后面会解锁这个等级共享，可以直接让你的角色共享等级，这样就不需要纠结拿到新角色还重新练级的问题了。装备也是共享的，算是降低了不少干度，平时挂着推主线就好了。点开自动挑战就可以直接把手机放一边，让它自己推主，只要打不过才会自己停下来，这里还是挺方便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元素秘技，每关都会有3个条件全部满足才可以通关。上这角色是固定的，也是系统设置的练度，所以只需要考虑角色摆放的位置就可以了。每过一关就会解锁史莱姆的天赋，可以增加史莱姆的技能强度，还挺关键的。后面会解锁史莱姆的品质突破，注入能量满了就可以突破，只不过这个突破还有概率，看起来有点吓人了。还好这次运气好，直接突破了。下面还有这个龙鳞，看起来之后史莱姆会学习新的技能，这是主角待遇吧？我解锁了活动页面，看开服活动都有哪些好了。我去，每天都送10连抽吗？有点狠啊！这些卡都是30发就保底出 S 了，而且我自己抽下来感觉根本不需要30抽就能出金。这么看下来，这福利给的还可以。下面还有一个7日约，也就是7日任务了。做完7日任务会送 S 级角色，每个小任务也会给材料、钻石、抽卡券之类的。这个4连跟着他的任务做也能获得不少奖励。这里还有个开服庆典，完成任务也能给钻和抽卡券。这里给的还是 UP 式的抽卡券，而且还会获得一些弹珠。弹珠在活动3天里也能兑换不少奖励。主线推到一定进度还会送你百抽自选，可以抽100次，然后选自己最想要的一发10连。游戏里其他玩法也挺多的，界面右边的这个野外 UI 基本就包括了这游戏的大部分玩法，像这个地下迷宫，把你最强的战力放上去就好了。每推一关都会给你一些钻和资源，如果你练度足够，还可以自动克服战斗，直接推到和你战力差不多的关卡，前面的关就不用一个个打了，这点还挺方便的。辅导失恋也跟地下迷宫差不多，都是推移模式，不过多了一些过关条件，比如有些关卡需要你上2个地图系的角色，而且阵亡人数
数不超过1人，虽然难一些，但奖励也会更丰富。联盟大厅就是公会，不过我还没有加联盟，应该和其他游戏的公会差不多吧。第一场就是和玩家 PVP 了，建议每天也都打打，每天前几天的挑战都是免费的，最好挑那种战力比你低的打，不容易翻车。不过这个游戏也不是纯拼战力的，对面战力比你高些，也可以用角色互相克制来越级挑战。聚宝窟里面就是材料副本，能给史莱姆刷进化材料，精品魔术和其他4级材料也是在这里刷的。主线越到后面，甚至还可以给其他角色刷碎片进阶，平民玩家也可以在这里白嫖私人心。看得出来，游戏对林克、威克玩家还是挺友好的，不会被克老大爷太远。讨伐的话，其实就是打一个会还手的木桩，血量是无限的，你的输出越高，奖励也就越好。虽然说比较吃练度，但平民和克老奖励差距也没多少。关键是后面的这个首领歼灭，这个暴风大妖窝就难打多了。BOSS 一共有3个技能，还带一个必杀，还有产地效果。现在是顺风效果，离 BOSS 越近的角色攻速就越快，并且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把后排的角色往前推，搞到后面所有人都变成前排了。但后排角色的小短板又很难吃出 BOSS 的伤害，所以本质上还是要抓住机会输出。不过这里的角色都是锁240级了，所以你要平衡练度差距也不会太大。比如上5名同属性的角色就会加25%的攻击和生命，上4种不同属性的加成就一般了。你和你的属性角色配对还有技能搭配就显得尤为重要。其实打这个的话，估计会比较头疼，拿不到好分数，但只要玩得够久，对于这游戏开服福利来看，就算是林克，只要一直玩下去，也是能白嫖全世界的。总的来说，这游戏给我的感觉至少算是个合格的漫改游戏了。剧情方面我看了一下，除了有些人设定成认识比较早之外，其他大部分跟动漫剧情差不太多。玩法的话，说实话也是中规中矩，感觉是比较正常的卡牌养成玩法，但融了不少基因要素进去，还是挺有意思啊。我最喜欢玩的还是最一开始的那个异斗空间的 roguelike 玩法，里面各种类型的道具和争议都有，运气好的话，玩就可以越几个战力去打。漫改游戏的话，对我和不少粉丝来说，其实你只要不为玩家吃屎，自然有粉丝愿意买单。毕竟大部分都是追着 IP 来的，而且这游戏的福利给的也挺大方，没那么逼氪，平民玩起来也不会有什么压力。关于我转身变成史莱姆这档是新世界，现在已经是开启公测了，感兴趣的大伙可以自己去试试看。那么我想这就是本期这边全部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给点关注啊，其实也可以更多有趣的游戏视频。那这吧，我是令我，下期见。